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马上我跟胡师傅去修个空调啊。顾客形容这个空调不制冷，是个贵机。你看胡师傅这家伙小红帽还整起来了。下牌啊！我这个是小黄帽，我这没带证，因为前面有字儿啊。马上我们上门去看一下。哎呀，这给我头型给我压的呀，把我这个气质都完全压下去了。这头型赶紧得撸一下子，再撸完了撸都撸不上来了，胡师傅，完了。再给你们讲一遍啊，我这个叫闷青，不叫绿啊，请勿瞎聊。华宝啊，不是日历，我还以为华宝呢。还有那个，看看那个，开一下看看。那用这个，这款太经典了嘛，有点像变形金刚的意思啊。这个不止了，15年朝上了，估计都。 15年左右，20年的有。这个20年没有吧？这个大概15年左右。我们给你看一个。 马上胡师傅出去检查一下啊，这空调经典还是挺经典的。这空调是经典。修好了，效果应该挺好的。它之前效果很好。对。好嘞，马上出去检查一下就知道了。它效果很好。这人家一般都是一整排的，它这个还分开的啊。这个各管各的。它这个很早了。压缩机转了吗？没转。啊？没转啊。压缩机没转。 风扇呢？风扇微微的转。我把电拔了。啊？要不要拔电？拔电。啊？起子。起子。哎，你这都不是准备好了？你这发现问题了吗？哎，胡师傅这技术可以啊，瞟了一眼就知道啥问题了。小伙子可以啊，有前途。开盖有奖。耶，还有个螺丝。 你这螺丝都没下完，哎，你在搞啥呢？大概，哇，这个盖子还挺重，啥毛病？冒油了，还用看吗？那压缩机启动器都冒油了，那转速也慢，你看，可能要换2个。换2个呢？ 你看这个能冒油，滋滋冒油，是滋滋冒油哎，那不是滋滋冒油。这老空调，你看，哎，它电机不大吗？那啥东西？啊？过滤。你又瞎扯了，你这只要我不懂，你瞎扯，你还过滤的，我操！我来开。 把它固定好，这个属于易损件啊，坏了很正常啊，不存在空调质量问题啊，哪怕有的那个新空调定频的，都有这个东西啊，这个属于易损件啊，放个电，你不讲放那儿没用吗？谁讲没用？哇，这么烫，等会儿摔垃圾桶去，先放着，还鼓包了呢，鼓包了。 站不稳了呢，摇摇晃晃。插电开一下子，行了。然后看一下风扇转速怎么样。好嘞，这个转速属实有点慢啊，这家伙我们就顺带一起把它搞定它啊，一起换一下子，放个电上，慢点。有点小鼓，怎么都是滚烫的？你得把它固定好，等会儿再插个电再试一下，看一下转速。 你注意点，你那个汗，你那个汗别滴到那个上面了。这又不是那个啊，又没主板在这看啥？没主板，万一你那个汗。来，再来一下。哟，过来，这把快了。快来试。Beautiful。看一下冷气，摸一下管子，应该没问题，冷气应该是非常好。哎，可以，冷气来了。哎，冷气还不错嘛，这老空调。 日立的，还行。蛮好的，10几年了。这空调问题有2个啊，一个呢是压缩机的那个启动器坏掉了，还有一个呢就是外机转速比较慢啊，然后2个都一起更换了。搞用的有几年喽？修补又3年。你干什么？这不吊篮支架吗？你这个姿势干什么呢？哎，我师傅他挺喜欢黄狗撒尿这个姿势。
还记得有一期1楼平地，他还整个这个姿势。摆嘛，酷嘛，酷啥呢？这头型我这剃的妥妥的啊！上前螺丝，这个2楼没有高空费呀。这台老日历完美修复啊，这最起码还能用个3、5年，挺好。这空调修好下来了啊。顾客呢又发个雪糕吃。这天气热啊，到哪要么是西瓜，要么是水。有的时候你不拿没有办法，如是人家已经拿出来塞到你手里，你不可能再给人家塞回冰箱，那多不好啊！做人要领情。空调呢，2个启动器啊，一个风扇的，一个压缩机的。2楼啊，没有高空费，然后按匹数收钱，收了350块钱。压缩机启动器200，风扇150。一起350，要是有高空费的话就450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